干呢，不要老用来炒和炖汤，我来教你不一样的吃法，我相信你一定能学会，因为简单易学，滑嫩不腥味。好，首先第一步呢，我们这道菜的猪肝不需要切得太小或太薄，稍微大片一点，三毫米厚就刚好合适。用高度白酒和姜汁水呢，我们浸泡一下，那么最大程度呢是减少腥味。然后清洗掉血水后沥干水分，最好用手来给它挤一下，将水挤干净。我们将猪肝放入碗中，加入盐、胡椒和干淀粉，用手来抓匀啊，备用。第三个呢，我们准备一些调料，一起放在碗中，加入小葱末、青红椒、葱花，用热油激发出香味。我们加入蚝油、鸡精、一勺酱油。少许的开水，要想味道好，我们可以加入我们秘制的烧焦酱，又香又麻，还能去腥。最后一个呢，锅中烧入水，加入姜、葱，熬出姜葱味，我们将渣打掉。好，我们将腌制好的猪肝头散丢进去，看，千万记住哦，不要去动。让它慢慢凝固过后，用筷子轻轻划开，咕嘟咕嘟十秒钟就可以了。放在我们垫有香菜的盘里面，淋上刚才调好的佐料，我们撒上青红椒，再撒上韭菜花，淋上180度的滚油，这道菜就好了，非常滑嫩爽口，你学会了吗？